手把上！为什么？为什么你们不死又不让我死？哎！喝酒啊！来，喝呀！吃，喝！大王，这丫头她疯了！她疯了！你们都起什么哄啊？大王，大王小心！疯丫头！放心，有我在，定不会让她伤了你。不过你记住，我不在，你也不许伤她一根毫毛。还有你们，记住了吗？是。不让我杀他，那你杀了我吧！杀了你？哼！那我们这一趟岂不是白跑了？你们杀了我的子熙，既然我杀不了你们，那我就死给你们看！把他手绑上！为什么？为什么你们不死又不让我死？哎，吵什么吵啊！为一个弱不禁风的小男人，我们这好男人多的是啊！你屁话！他是世界上最好的男人，他是我的命！你害死了他，我杀了你！谁看见你的男人死了啊？我亲眼看到的，你把他打到悬崖底下了。那悬崖底下是湖泊，死得了死不了还不一定呢。你说什么？你说子熙也许还没死。说不好，那可没准。真香啊！拿着。不饿呀？不饿我可饿了啊！真香。你们为何要抓我？自然是为了钱。你不像是普通的劫匪，你们到底是什么人？你猜猜。披发左衽，必为虎祖，北狄西戎。你们是狄，还是戎？丫头，看来你有点学识啊。东胡、林胡、楼烦，白狄、赤狄，西戎，还是义渠？义渠。义渠？义渠在秦国之西北，怎么跑到东南面来袭击我们？你知道你们袭击的人是谁吗？难道你们吃了豹子胆了吗？这买卖做得值啊！为了你大秦王后。哼，那你就大错特错了。什么意思啊？在你眼前的，不是什么大秦王后，我只是个陪嫁的应女，不值钱。你骗谁呢？啊，性子如此强悍，见识如此不凡，若非楚国公主，哪来的如此心性和教养？哼，你若不是王后，那这天底下就没有女人敢居于你之上了。哼，若是王后，身边怎么可能只带这么少的护卫？如此轻易落入你们的手中。不错，我的确是楚国公主。
不过我是庶出为应，王后是我的姐姐。在被你们袭击的时候，我换了她的披风，为了引开你们。她此刻应该已经到商县了吧？哼！你果真不是嫡公主？当然不是。抓你的时候我就起过疑心，如果你是嫁于秦王的新王后，哪会跑来这么一个小男人为你拼命？你的买卖亏本了。这王后的妹妹，多少也值几个钱吧，就是赚多赚少的事儿。嗯。来，给你搬上车啊！哎，好，这箱子好沉呐！是这样啊。我帮你搬。来，这边。这下好了啊！回去等大王赏赐吧。哎，可不少啊！赶紧把那个箱子搬过来！这里还有。快点！快点！跑了！回来人呐！楚国公主跑了！大王。都散了吧。这马呀，是我们一群人的好朋友，他绝不会轻易离我们而去的。既然你这么喜欢黑子，那我就把它给你骑吧。但是记住啊，你不能用鞭子抽它，更不能猛勒缰绳。丫头，这一路走了这么久了，怎么也不说话呀？有心事啊？哦，我知道了，害怕了，不敢说话了。大王，大王，大王，前面就是大散关隘口了，不知道秦人会不会因为迎亲队伍被劫，不让我们过关呢？别担心，他们的耳目应该没那么灵光。再说了，我们带了那么多好东西，不用跟他们硬拼，我自有办法。这就是过关的符节，拿给他们看。好，去吧。呵，哈。大王到！舒儿，大王，我以为我再也见不到您了。经过我都知道了，你平安就好。求大王救救月儿！月儿，大王，月儿
就是那个会使软鞭的小丫头。听说这次全靠她穿着舒公主的披风引开了一群人，才保住了公主的周全。寡人记得她。来，既然如此，义渠那边要想想办法。大王不妨找大良造公孙衍商议一下，让他推荐个合适的人选。公孙衍一直主张与魏国亲近，反对与楚国联姻，恐怕对此事不会热心。大王，这就是我的义渠王宫，怎么样？还合你的意吧？哎，丫头，既然你不是王后，那不如留在我们义渠，嫁给我们大王。大王可是义渠之王啊！对呀，不比那大秦之王大王是吧？是。你个疯丫头！这丫头的脾气像我们义渠的女人。你们听好了，我是楚国公主，是秦王后的亲妹妹。你们言语间再有轻薄之意，就不要怪我不客气。真是好笑啊！你现在明明在我手里，却要对我说不客气。哼！大王，再敢无礼，我就杀了我自己。哎，别，我不动啊！滚出去！你这是何苦了？